橘子皮在养狗中有大妙用，几乎所有的养狗人都不知道橘子皮在养狗中的妙用。狗狗一年驱虫7、8回，不如用橘子皮用1回。咱们家家户户扔掉的橘子皮能帮狗狗解决不少麻烦。很多养狗的家长呢都不知道，傻乎乎的跑到宠物医院，既花钱又让狗狗受罪。今天我就分享3个养狗的小妙招，怕记不住的点赞收藏起来，学会了让你养狗轻松又省钱。那第一个就是当狗狗体外出现了虱子跳蚤的时候，你也不要着急的去宠物医院乱花冤枉钱，可以将我们吃剩下的橘子皮放在开水中煮上5分钟，晾凉之后倒在这个喷壶里，均匀的喷洒在狗狗的身上。平时也可以用橘子皮给狗狗泡澡，橘子皮中含有这个橘甘油和橘甘醇，能够有效的驱赶多种害虫，是天然的驱虫剂。那第二个，当狗狗突然出现这种不吃东西，看起来也没有精神，还总是咳咳卡，咱们也没有必要自己吓唬自己，咱们用雪梨加上2克的小苏打，加上2克的红糖水兑水让狗狗饮用，连续喝上3天，狗狗就会恢复食欲了。那第3个小妙招呢，如果狗狗变得没有食欲，经常呕吐、吐黄水、吐白沫，这就是有肠胃炎了。不想去宠物医院乱花钱的，我们就去药店买上这个，早晚各1次，当天就可以止住了。那最后一个是咱们养狗人最容易忽略的一点，就是当狗狗出现了频繁的抓耳挠腮，不停的啃咬身上某块地方，或者拖着屁股在地上开小火车，用头身体到处乱蹭，哪怕刚洗完澡还满地打滚，这些都是体外有虫子的表现。严重还会出现光吃不长肉，还有经常呕吐、拉肚子，甚至吐虫子、拉虫子的情况，对毛孩子的健康影响非常大。这个时候如果去宠物医院给狗狗驱虫，那他们就会给你开这个东西，叫虫2，按照狗狗体重来使用，每10片体重吃1片，1瓶里边有足足100片，1个月连续吃3到5天就可以了。能除掉猫狗体内外20多种寄生虫，像体内的绦虫、线虫、蛔虫、钩虫，还有心丝虫，还有体外的虱子、跳蚤、螨虫的虫卵和幼虫，都能一网打尽。它是纯植物提取的，没有副作用，家里的大狗小狗都能放心用。这个虫2要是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有人卖你70、80的，可千万别上当。我把它放在我主页橱窗里了，点我的头像就能找到。希望这些养狗经验能帮到大家，让咱们养狗既省心又省钱。